全台高职总共有93个科系，到底该怎么选呢？快来看486团购网制作的高职大探索教育专题。你的速度好快哦！坐一辆高铁应该很酷吧？对呀，高铁是由非常多的机械零件组成的，从设计、组装到测试都要非常精密哦。那如果我想坐一辆这样的高铁，要念什么科系啊？那你一定要选机械科咯。机械呢，核心课程车床、铣床的一些课程。3年期的话，CNC 4轴、5轴的课程，电脑绘图、3D 列印。我们3年会考到1张丙级的证照，2年级的时候会让学生选择车床丙级证照、机械加工丙级证照。3年级的时候，我们会训练他有电脑绘图的能力，可以在毕业之后呢，能力再考取另外1张电脑绘图方面的证照。读机械我比较喜欢绘图吧，真的比较轻松，当然比操作机台还是轻松很多。可是你就要学会视图啊，然后你还要画。读机械其实女生真的很少，我们班才2个女生，数学很差，所以我在读力学的时候会很吃力，遇到很多挫折，男女体力上也是会有差，因为一整天嘛，有时候会有点负荷不良，时间越久，就是体力也被训练得更好的。那我当初会选机械科的原因，是因为你有设计，还有实作，还包括了一些学科方面，别人书上写的还是实际做的都可以包含在里面。我觉得在机械科这里面是做自己想做的东西呢。我想要当的是，包括是时尚流行的设计跟机械设计，比较想要往那边的发展的地方。主要还是看你有没有兴趣吧，就在那边做同样的东西就很无聊这样子。原来机械科这么有趣！而且像医院，医生也会使用机械手臂来开刀，珍珠奶茶也会使用摇摇机来制作，所以我们生活上一堆东西都会需要用到机械制造呢。所以念机械科不怕找不到工作哦。哇哦！